为了提高生育率，增进妇幼福利，富里乡公所才刚刚通过妇女生育奖励金发放自治条例，下个月开始呢，涉及在富里乡满六个月，每一胎次新生儿补助生育奖励金是新台币80,000元。为了提高生育率，增进妇幼福利，富里乡公所才刚刚通过妇女生育奖励金发放自治条例，从下个月开始，涉及富里乡满六个月，每一胎次新生儿补助生育奖励金新台币80,000元整。这一次代表会通过，就是说我们富里的这个人口逐渐的一直往下递减啊，所以我们的目前的生育补助呢是提高到80,000块。陈荣聪特别强调，富里乡人口逐年下降，从原本10,000多人，今年降为900多人。提高生育奖励金，就是希望民众鼓励生育，不止80,000，还有20,000块的生活津贴。每一胎80,000块，然后还有20,000块的这个生活补助，让他买一些奶粉啊，还有尿布这些等等哈。所以说从这个下个月开始呢，只要在我们户籍在我们户里有6个月以上呢，就可以每一台就可以领到这个10,000块的这个补助。这样，代表会通过妇女生育奖励金发放自治条例，申请资格是新生儿父母之一方现涉及妇里连续6个月以上，每胎补助80,000元，双胞胎60,000元，以此类推，希望借由生育补助来刺激人口成长。记者高双双，富里乡采访报道。